不中用啊，一碰就碎了。怎么可能？不可能！老秃头，我是不是在做梦啊？他的金钟罩不会是反品高阶武技吧？韦长老不行啊！这掌门真是深不可测。喂，还有什么招式都使出来吧？如果你还有余力的话。你以为老夫只有武技吗？刀身上刻有范字，是范大师铸造的武器。就是那个星陨大陆顶尖铸造大师。不错，此刀乃韦某花重金让范大师打造，今天便用你的血来为我的金龙大刀开戒。哦，我好像也有一柄剑。奈走师傅时间到了，看来要速战速决了。敢侮辱我，我要你的命！这刀果然锋利。大漠刀法！这是九式叠浪剑。九式。军掌门那柄剑，怕不是神兵吧？高师兄，韦长老居然败了！这不中用的老东西！不，赶紧去扶起韦长老啊！精英任务完成，宿主获得20点贡献值，门派贡献值117。贡献值一出，宿主必须在24小时内消费，否则溢出贡献值会自动扣除啊！不愧是精英任务，完成以后竟然给了20点贡献值。嘿，我们走，回门派。是，掌门。什么？李清瑶加入了铁骨派？什么？铁骨派掌门指点苍山派长老，让他感激不尽。什么？灵泉宗长老被君长啸击败了？不是击败，是碾压。这灵泉宗还不得疯了啊！他铁骨派还想不想混了？那就得看军掌门有没有混下去的本事了。掌门，我现在退帮还来得及吗？哎，你放心，不出10年，他将成为最强门派，而你就是最强门派的2弟子。嘿，开不开心？小屁孩，敢怎么拼？这排门前撒尿，本座要废了你！掌门冷静，只是个熊孩子。你小屁孩，再和我狗剩，本座现在就宰了你！掌门冷静。算了，本座身为一派之主，岂能和3岁孩童一般见识，对吧？是，掌门大度。本座掌门冷静，这是铁骨铮铮派的牌匾啊！掌门冷静啊！我们铁骨铮铮派既然要发展，首先要把宗门里里外外装修一番，给我焕然一新的感觉。掌门，你
头上还在流血。无妨无妨，庆阳，这些事情就交给你了，务必要认真完成。本座有点晕，先回房休息了。好的，掌门。狗剩这个名字比君长啸好听多了，掌门为何那么抵触呢？警报！警报！洞悉之符 buff 效果还剩10秒，倒计时10、9、8。重新购买洞悉之符。抱歉，洞悉之符每月限购1次。3、2、1，洞悉之符效果消失。你们说军长们的精神状态是不是有点……什么情况？诸位啊，本座累了，指点就到此为止吧。不要啊，军长们！军长们，我愿出400两。哎呀，帮诸位指点武道，耗费了本座太多心神了，这10天半月都难休养过了。要是耗下去，本座可就要露馅了。下次吧。哎，不过各位可以加入我铁骨派，往后有的是时间指点吧。我要报名！我要加入！我要报名！哎，对，我也要加入！别急，别急，一个一个来啊！还有我！哎，青阳，姐姐，别傻站着，赶快过来帮忙！哦，咚！排队。大家按顺序来我这里填表。这是我中品、凡品、凡品，第一品。这是我的。青阳城果然是神力，好的。像你青阳这样简直万里挑一了。既然要打造最强宗门，还是要筛选一波。6、7、8、9、10，入圈开接。师伯说，这届百宗招募有10多名中品灵根弟子呢，怎么一个都没看到？连凡品都没几个，都是低品的弟子。是啊，奇了怪了，一个好看的小哥哥都没有，看来又要孤单寂寞1整年了呢。门派成员53人，门派贡献值60。哎，累死爷了！收了10个中品灵根，40个凡品灵根，这次百宗招募的好苗子估计也就这么多了吧？剩下的就随便招吧。嘿，照这个速度，招满10万弟子指日可待。系统提示：门派成员已满，宿主需提升门派建设，扩增上限，方可继续招募弟子。什么情况？始终我招100人？系统已自动为宿主开启门派成就值、门派任务。怎么多了2条？门派成就值和门派任务是什么鬼？想要突破100人限制，就需要派弟子接受门派任务，任务完成就可以提升门派成就值，成就值满了就可以升级门派建设，然后就可以继续扩招啦。净给我套路整活，还不是欺负我没有开局充个688？提醒这个穷鬼，门派贡献值溢出必须在24小时之内消费，否则溢出贡献值会自动扣除。哎呀，开启初级商城！
什么都要先搞，搞饥饿营销吧。出品寒风剑，正好没武器，就它吧。恭喜宿主消费10点贡献值，获得出品寒风剑一把。哎呀，这黑心系统！好剑！你说谁好剑？我说我好剑，我好剑。掌门，快盖章，还有很多人都在等着入门呢。哎，打烊了，就收100人，收太多本尊也养不起啊。渐渐清扬，收摊走人。啊？是。不招募了吗？别啊，掌门！军长们，您再考虑考虑，哪怕让我做个打杂的也行。哎，对不住了各位，我铁骨铮铮派地方小，容不下太多弟子，报名就此截止。请报名成功的弟子呢，于1个月后来门派报到。这怎么办呀？你就是铁骨派掌门？啊？臭小子，打了我灵泉宗的弟子，付出点代价，岂能让你安然离去？哇，是灵泉宗长老韦一怒，看他脸色，莫不是要找铁骨派麻烦？这韦长老是出了名的暴脾气，要是谁得罪他和他的弟子，肯定不会善罢甘休。这君长校看来是惹上事儿了。听说去年就有个8流门派弟子把灵泉宗弟子给打了一顿，结果掌门亲自废掉了弟子修为，还带全派弟子去登门道歉，赔了不少银两。君长校到底什么来头？怎么会招惹到灵泉宗的？清扬啊，都是9流门派，这灵泉宗怎么这么嚣张？啊，掌门，因为他们的宗主和长老韦氏4兄弟都曾是5流宗门圣泉宗的弟子，其他门派不是忌惮灵泉宗，而是忌惮圣泉宗。军长们，韦某今天便要为被打的弟子讨个公道，把你们的钱财放下，自废武功就可以滚了。精英任务触发，教训前来找麻烦的灵泉宗长老。精英任务，那岂不是奖励多多？哼，你那几个废物弟子调戏我派女弟子，本座小惩大戒已是仁慈，你们还敢舔着个脸在本座面前讨公道？要是你们现在跪下道歉，我还可以放你们一命。小子，找死！有种就上恩怨台！怕你！掌门，这韦一怒已经开麦12段了，而且恩怨台上生死无论。是吗？那就省下了很多麻烦。